倩姐你怎么看？因为呢，孟晚舟啊，10月1号哈当轮值董事长，然后呢，10月8号的时候，鸿蒙 OS Nest 正式要公测了，包括60啦、X5啦哈，还有呢 Pro 13.2。他们都要进行哈这个呢新的鸿蒙诶断开哈纯血鸿蒙来了断开安卓了，而且他们还有个特别哈，说一个城市呢最多可以创5个分身，也就是你有6个不同的哈都可以用。为什么呢？你有可能公司要分开啊哈等等，所以你可以有很多的分身。然后其实最新的数字补充给大家，鸿蒙 OS 在中国大陆市占率2023年 Q1 8% 到2024年到了17%，超过了苹果，成为第二大的在中国大陆作业系统了。所以就整理一下。在鸿蒙作业系统一开始要开始的时候，他说他们短期的目标就要达到7亿。当时我们算了一下，觉得说他既有系统的升级，加上新的系统，还有跟其他的人就是 N+1的那个整个的大的生态圈呢，做到7亿是非常有可能的。但是我相信很少人能够相信他在一年之内就达到了他的目标。姐那个时候就说他是相信的。我是相信他一定可以做得到，因为他光是升级就是很大的一个 base 啊。那同时你看中国大陆有多少人专门在为鸿蒙开发新的城市？那现在下一波要看的是什么时候 Android 要倒回来说我要跟鸿蒙可以匹配。就好像当时中国大陆的手机，它要做的很多东西呢，它必须要使用 Android， 而且 Android 还要去跟 iOS 能够有一定程度的匹配，大家才好用。那现在至少你已经三分天下了 ，Android、鸿蒙跟那个 iOS 这三个，其他的两个什么时候回来要跟鸿蒙匹配呢？是我们要等的一个真正的时点啊。那但是至少目前它已经是一个不可小觑的，用大陆的用语是叫存在，它的 presence 已经很大了。那如果我们仔细去看的话，孟晚舟当然是有那个公主复仇记的意味啊，因为她是为了在整个的科技战中间，美国想要扯中国大陆的后腿而付出最大代价的个人，并不是说其他的公司没有付出代价，但是就个人而言，她是付出最多代价的，而她所代表的公司呢，不但没有打倒，他反而是快速的往前走，而且用一个又一个新的产品让大家刮目相看，遥遥领先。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的就是公主复仇记，相信在未来的这段时候，除了三折机，因为三折机当然很难了，但是他们现在讲的呢，就是说当我把你做到三折机的时候，我一定要有 killer application， 我要告诉你说你不是只是一个大的平板或是类平板，你可以做些什么事情。所以我相信跟着这个新的form factor 就是它的形式上面的改变，它会有很多新的想法跟做法。譬如说现在一个号可以分成5个不同的分身，你上班的时候可以用一个，家人可以用一个，朋友圈用一个，那另外2个可能有一个是你的男女朋友啊，或者是怎么样，就是它帮你想到的是你的人生跟这一个主机啊，它现在已经是你的主机，主要的联络跟工作的工具，它中间产生的所有互动，它能够帮你做出什么更好的分类。那其实这一直都是华为的强项。过去它在那个设备系统里面，就是因为它从2G、3G、4G 到 5G， 它每一次的转变啊，就是它要转成下一代的时候，它的迭代换代是特别特别的容易。就它帮它的客户都想好了，它怎么样用最少的新的资本投资呢，就可以迭代换代。因此其他的像我刚开头做通讯的时候，那些其他的设备厂商，大家那时候看的是 Nortel 啦，看的是这些其他的公司呢，现在都已经被他们一骑绝尘的遥遥的就是抛在马后了，已经不是脑后。所以他一直都是帮他的客户想到他最好最好的解决方案。那现在他把他对企业客户的这些做法呢，放到了要帮助和服务像这个马上就要买三折机的亮亮啊这些个人客户，那他一定要想到新的 application。就好像我常举的例子是说，当时没有人想到说，照相那么重要，可是 OPPO 证明了照相非常重要。很多人会因为它的照相功能去换这只手机的时候，那个就是叫做一个 killer application， 就是就使用者来讲，他不是去买你的晶片，他不是去买你的形式而已，他要买一个让他好用的什么。
这个 X 一定是华为的下一步。对啊，那美国就是只是晶片领先嘛，所以苹果呢它就只有晶片，你有两奈米三奈米等等，哎，这个是大家要追求嘛，也许有少部分的人真的会 care 你那个晶片啊，你要玩游戏等等，但是很多大多数的人哎在乎的是拍照好不好，我们的功能是什么嘛，三折机啦等等。亮哥你怎么看？因为三折机现在还有另外一间公司帮华为出了黄金版的三折机了，也是非常的贵哦，是10万人民币哦。然后 iPhone 的部分 i16 被说需求锐减了，被砍单的300万件的这个零部件，然后就说因为销售疲软。然后呢，另外呢，印度现在果链也大失火，塔塔，因为它当然不是生产最新的 iPhone， 不过塔塔呢，这个 iPhone 零件厂发生火灾哦，然后呢就传出来说，那这样是不是呢又要请中国大陆帮忙呢？那最近你可以看到呢，其实他们主要生产是14跟15左右，大概是150万部。那现在呢，因为火灾的关系，所以呢供应链出现了缺口。其实 iPhone 现在在全世界的市占率只有 15.8%， 哦，又降了。全世界，对，不是中国市场，全世界因为华为的鸿蒙还没有互通嘛，所以它的市占率不高。对，中国排名前面第一名是小米，是啊，然后我记得还有 vivo， 还有另外一家，它是14.99%，所以加起来是32%，所以事实上中国的手机现在在全世界的市占率已经是第一了啦。因为第一名是三星嘛，是你说就国家来看的话，对对对对对，已经是对了。你如果用品牌，当然不是品牌，不是国家是。可是我就用国家，事实上已经是了。对，那这个还因为鸿蒙卡到跟国际互通的问题，对不对？所以倩姐刚刚讲那个是核心要素啦，那个只要一通了，我认为会在国际上会迅速冲出一波使用量啊。我说真的，如果台湾能够那么方便的话，我也会用这个鸿蒙啊。本来就是它跟安卓会不会互动？对啊，你要这样，就是台湾就是美国会不会阻止了？我觉得安卓大概已经知道非通不可了，可是就是政府的问题了，这是政治的压力。哎，对，是政治问题，对对对，不是商业。不是因为你跟华为互通啊，意味着华为的手机会有更多人使用嘛？对对，那美国就会担心泄密的问题啊。或者是干嘛？美国自己的手机，美国政府现在也是，他是说你可以在我这边泄密啊，不能泄密到中国大陆去。我稍微补一下，最早的时候，其实中国大陆很担心那个Microsoft 啊，或者是苹果是有泄密问题的。我知道那个软体，拜托，现在那个从梅克尔到马克宏，哎呀，指正莉莉，更别说中东，电脑也有这个问题的。对啊，现在还有爆炸问题。对，还有爆炸问题，BB 扣对讲机。理论上。理论上，如果要搞怪，事实上都可以拿到讯息。没错，技术上本来就是这样嘛，对不对？那你也一度说人家有那个后门，对不对？那后来也人家都关掉了。对啊，对啊。不然你怎么可能在国际上贩售呢？是哦。其实 iPhone 跟特斯拉还是老问题啦，就是他们的创新的自我理解。已经跟中国的对创新的理解已经不是同一个等级了，所以人家不觉得你在创新了，没有创新了，重点在这里了，因为中国大陆那个内卷太可怕了，对啊，因为我听说连小米都要做自己的三折机，还有啊，他也要做自己的软体啊，哦，自己哦，你说类似鸿蒙，对对对，有他自己有，所以我就觉得中国大陆这种内卷，实际上不只是价格啦。还包括创新的项目，所以太可怕了。因为杰大使有去看那个小米的汽车嘛，苏七，就那个做的很像跑车那个，苏七，那出街竟然只要21万人民币，对啊，这实在是便宜到难以想象啊。是，所以就这个西方怎么弄呢？所以只好说，你可不可以出口的时候先 double 价格这样，加关税。对不对？加关税也没有用，没用哈，因为欧洲那种关税，如果最高只有36%是没有用的。还有竞争力，没有用啊。所以，其实你那个欧洲会有那种，我们待会要讨论嘛。对啊，就意味着它内部已经充满不同意见。是因为投弃权票非常之多。实际上也意味着欧盟即将解散。你有防晒吗？我每天都有擦防晒乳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真心推荐给大家。记得我的推荐码 CTI 627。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
防晒乳我选 Kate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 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